政府在7月解除瓶装食用油的补贴之后，也重新制定价格上限。抗击通货膨胀特工队主席丹斯里·安努亚穆沙今天宣布，当局根据国际油棕的价格，决定从9月8号开始下调1公斤至5公斤装的瓶装食用油价格顶限，涨跌幅介于20仙到一令吉20仙之间，为期一个月。Jabatan Kuasa telah memutuskan untuk menurunkan lagi harga maksima minyak sawit botol 5 kg daripada RM34.70 kepada RM33.50 sahaja. Ya, walaupun CPO naik sedikit, kita menurunkan kira-kira RM1.20 lagi.也是通讯及多媒体部部长的阿努亚指出，尽管棕油价格比七月同期有所上涨，但是降低上限的决定是考量贸销部制定限油顶价时，以及考虑到商家过去以更高的价格购入库存，因此当时已经吸纳大约两令吉的额外费用，确保业者能够持续运作。此外，部长也宣布，大马统计局的研究发现，15项开销是引发通胀的重大因素，当中包括房租、汽油价格、电费、手机服务费、香烟价格、面食和鸡肉等等。而特工队决定研究每个事项，接下来将针对通胀的因素采取应对措施。